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蜂蜜芥末煮蚊子。今天来吃的是这是巧野堡他们家的饭卷。那我买的有这个是那个起司炸鸡的，然后这个就是那个韩式烧肉的，然后这个是辣子鸡丁的，这样。然后这个是那个胖老爹他们家的那个披萨球，我还蛮喜欢吃，所以想买回来配。然后这个就是那个凉拌家的泡菜，然后这个呢，饮料配的是这个85度 C， 它现在推出的这个重奶茶的，所以就跟风买回来喝。好啦，开吃。那我先吃它这个cheese的，可能天气这样太冷了，cheese可能都已经融化掉了。看不看得出来？这个蛮好吃的。这个起司如果再多一点的话，我想应该就是热吃80应该会更好吃。辣子鸡丁的，这个也很好吃。它其实他们家的包装是还蛮贴心，就是像御饭团一样，它的海苔跟饭卷是有分开一层的。只是因为我在拆的时候，因为我第一次拆，所以我不太知道怎么拆，然后又给它切的有点糊掉。吃这个韩式烧肉的。这3种比起来，我比较喜欢吃这个耶，起司炸鸡这个。我本来想说它应该是还好，因为想要冷掉，应该不会好吃到哪里，结果意外的好吃。这个重奶茶85度 C 这重奶茶也蛮好喝的，而且喝起来就觉得它那个奶茶味是。就它那个奶应该是鲜奶，对，这奶味真的蛮重。看它几乎都鲜奶了吧？它的颜色也都几乎是那个鲜奶的颜色，茶的颜色其实蛮淡的。因为我刚才冷掉嘛，回来冷掉的时候把它拿去加热，这样。换吃这个我也很喜欢，这个是那个，这是胖老爹他们家的起司球。讲错了，是披萨球。里面是浓浓的起司。不太晓得为什么它叫披萨球，不然我直觉以为它就是起司球。
加一个凉拌泡菜一起吃。这个，你看。这韩式泡菜真的很厉害，真的很好搭，什么都很好搭。看这披萨球外面这一层粉酥酥香香的，真的很好吃。泡菜太大片了吧？我把整个寿司都包住了。哇！看，这个真的很赞，蛮好吃的。这个，
这个都已经哇粉湿了，可惜。虽然已经开花，但是还是一样好吃。哪子鸡丁的？看来给它沾一下这个凉拌泡菜的这个酱汁好了，这应该会不错。今天试吃的这个巧野堡的这个手卷饭团，真的还蛮好吃的。那我今天选的3个口味也还不错。原本它好像只有素食，不过现在也有这种荤的。如果在你想要吃寿司，但是你又不想要自己包的话，你又想吃多种口味的话，其实是可以考虑这个。我觉得这样子也很方便。当然，就是可能如果买来路途比较远，它有可能天气就冷了之类的。但是它蛮贴心的，它把那个海苔跟那个饭是做隔层的，所以在你要吃的时候，海苔还会是酥脆的。这一点是我觉得还蛮不错的。好啦，我今天影片就拍到这里啦。如果有喜欢就欢迎订阅跟按赞哦，拜喽。